来即届这个选举，113席的立委只有59个人顺利来连任，这嘛表示讲有真侪间立委办公室爱换主人咯。啊，上大本营这个中兴大楼地下1楼14间的办公室，都有7个立委来落选，另外5楼6个立委才1个来连任，所以这个立法院办公室的风水嘛，各方提出来讨论。二公一次立委选举的结果，113席，敢若59个人顺利连任，将近一半54席的换人。除了表示立委办公室的换人，国会风水又搁变成一个焦点。在月底之前在追上班。败选的立委总是未收，还未送出的法案，只能当作回收纸，落甲满世界。甲当选者办公室门口遮侪火比较起来，形成强烈的对比。这届立委换真侪人，为立委办公室的大本营中心大楼来看，敢若地下室1楼就包括江英昌、罗品瑜、吴淑怀等7个人落选，也是无顺利连任，占14间立委办公室的一半。5楼6间立委办公室内底嘛，只有林书明连任成功，今仔像民进党的罗致政和主委蔡适应，要国民党费鸿泰、民众党赖香伶拢无留任。很喜欢我的办公室703，谐音是703。很多立委喜欢2楼跟 B1， 因为不需要等电梯。最乏人问津的是中间没有窗户的办公室，没有采光，所以中间的办公室大多是新科立委抽到。老鸟一般都会选择边间的办公室。我自己非常喜欢我在青岛一馆1楼的办公室，因为这是立法院唯2我们说的有店面的，有充足的阳光，然后青岛一馆相对也不会那么拥挤，不用每天像中兴大楼等电梯就要排队等很久。风水只是其次，最重要是选民服务做得好，真心为百姓来着想，这样子才是最好的风水。委员较无爱地下室1楼，因为无日头嘛无窗仔门，5楼站的可能爱搁等电梯。办公室风水立委有无共款的看法。第2月7宣誓就职进程，立法院1月25对进行立委办公室的入口啊，新的会期未曾开始，爱先抢办公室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